好了，那这个游戏叫做 Extreme Escape，它是逃脱游戏吧？可是好像没有中文，算了，就这样吧。You are pilot flying我是一个热气球驾驶员，然后热气球出了状况，我要摔死了。Repair device and 我要修复设备，然后安全的降落，好吗？然后，细节提示会在一个 tablet 在一个平台上找到。这个逃脱整个游戏流程是45分钟这样，这种游戏感觉是啊故事模式吧，这种游戏感觉是给那种去外面玩 VR 体验馆在玩的，就太浪玩一费场了四十钱。五分钟这样。这是热气球，我没有搭过热气球，热气球能长这样吗？为什么这么先进？为什么我人感觉这么矮？我是哈比人哦，New battery needed. 需要新的电池，电池。等一下，这是什么？氧气面罩。我可以戴上，赞哦。等下，先不要戴Power 哦。failure. handle with，补血用的。Change the battery. 我需要换新电池。怎么换啊？靠！等一下，我会不会撞到东西啊？不好用啊！我操，这太 Change 难。the battery. 有没有把东西拉过来的功能啊？哇，它有个 timer 我先把里面的东西拿出来好了，这样我等下就不用再弯腰了啊，很累。而且 Change 我 the 还很怕会 battery. 撞到桌子什么的。好，可以。里面东西就这样。然后我要换电池，对不对？电池在哪？靠腰。我刚怎么转向的？Change the battery. 我不能转向它这游戏怎么没有的转向啊？我得要物理转向。是什么？扳手。扳手我先拿出来。我要换电池。Change the 电。battery. 哪里呀？Change the battery. 我连电池在哪里都不知道。还有信号枪我现在发现。这里，干锤子不对啊，回去啊！Change the battery. 这是什么东西啊？Screws you，是螺丝钉吗？刀这样了啊，这样就不用 Change 管 the 了啦。battery. 热熔枪锤子，外面的景 Change 色 the 看起来还 battery. 蛮炫的哦，外面的景色看起来蛮炫的哦。code 4444，Change the battery. 不对，我现在没有电池，我什么都不能做，对不对？电在这里啦，靠！等一下哦，有了，要修嘞，Change the battery. 我要拿什么弄啊？Change the battery. 这样，好，可以了。那我要去哪里换啊？这是没有用的电池嘛？这是没有用的电池。我电池在，新的电池在哪？我刚找了一圈没找到。Change the battery. 在这啦，靠背啊。Change the battery. 错了，等一下这是要转一下啊？怎么转啊？不好转有了，好，行。Change the battery.
哦。Power on. 哎呦。Autopilot on. 哎呦。System reset in progress. 盖回去。Problem detected. 好，侦测到问题，下一个问题是什么？ Low oxygen level. 我的氧气。Restore airflow. 等一下，我的头啊，瞧一下，等我一下。Low oxygen level. 我的氧气系统坏了。Restore airflow. 所以我应该需要扳手，对不对？他应该会摇手。我的扳手嘞？我还扳手嘞？哦，对对对。Low oxygen level. 哎呀，啊。Restore airflow. 这个对不对？ Low oxygen level.Restore airflow. Low oxygen level. Restore airflow. 好像是转这个对不对？转这个到全部都是绿的，干怎么转啊？超难转的。Restore airflow. Low oxygen level.Restore airflow. 有了。啊靠背啊。Low oxygen level. Restore airflow. 要修。Airflow restored. 啊行，是这样子没错。啊会了会完了会完了。Radio signal lost. 我还有多少时间啊？38分钟。Radio connection lost.Find a signal on the radio. Insert code. 好好。Find headphones. 这里。对。哦，我要这样找啊。啊，所以我用这只手。难哦！Radio on. Hello? Yeah, hello. Can you hear me? Oh, thank God you were able to establish communication. I'll try to help you with the capsule, all right? There's been an accident. We don't know what happened yet, but the capsule is damaged. The computer works on autopilot now.So as long as you have full battery and fuel, and I hope you do, everything will be all right. You need to quickly prepare the capsule for landing. Finish your tasks to avoid crashing. Look at your watch. Stay calm and follow procedures. If you don't remember them, there's still a tablet with a list. Do not drop it. Do everything to come back to Earth, alive, okay? We need you here. 他说 capsule 不知道为什么坏了，然后讲了一堆屁话。他说。现在是自动驾驶。Proceed checkup. 只要我有足够的燃油跟电。Too fast. The balloon is leaking. 不是没事。Go outside and fix it fast, or else you'll crash. 我要拿热熔枪跟面罩。等一下。这游戏不能转向哦，可以转向。这游戏可以转向的。哇，然后不能转向也太难玩了。好，我要带这个，然后拿上我的热熔枪，然后我要去外面，对不对？外面怎么走？外面怎么走？不是，可以，果然可以。哦，然后我是不是应该再带一个面罩啊？还是不用了？好，不用就算了。这个可以勾下来啊！干，我太矮了啦！哎，下来哦。哦，可以耶，好酷哦！等我一下哦。爬。哎呀，转啊！好，开了。哦。Hold on, it might get windy. The leak should be visible from there. 风很大哦，都结冰了。
妈耶！这游戏可不可以体验跳下去啊？我可以现在跳下去啊！我好想跳下去。然后呢？我要干嘛？是哪里坏了？是要把这个弄掉是不是？不是啊。我要怎么？不是吧？是这里吗？干！蛋雷，你看我还可以一边，不，拜拜各位，下戏，继续，我可以从刚刚的地方，可以吗？可以。Falling really fast. The balloon is leaking. Go outside and fix it fast, or else you'll crash. 啊，从这边开始啊，等一下哦，刚摔下去了啊。无聊欸，所以这游戏是故事模式是有存档的啦。为什么不会？为什么不会转？我转错边是不是？我刚刚怎么转的？我刚刚转这里还是转另外一边？我都忘了。哦，对不起啊。哦，娘喂！哪里哪里有漏啊？看不出来啊！盖子，我是在表演什么极限体能王哦？我是蜘蛛人吧，最好是有人可以这样爬啦，晒啦，哪里有漏啊，看不出来啊。要修嘞，啊，看到了，靠在上面啊。喂，哎呀，最好是有人可以这样修啦。哇哦，等一下，转向！哎呀，哎呀，哎呦，生气！哎，我的枪啊！ You got this. 哎呦，喷的什么刀？这不是热熔枪吗？干什么？好恶心！哎呀，等一下啊、哦，我的枪，哎。I bet the view is wonderful out there. Get back to the capsule or check the list on your tablet if you have it with you. 哎呀，好恶心啊！这坨可不可以抓？不能抓。有没有人真的是热气球驾驶？我的职业就是会开热气球，然后我不相信。是这样修的，我不相信。还是说真的是这样？是我孤陋寡闻，可以传送下去啊？不行哦！啊，不要我的枪！回来，那我回去了，我回来了。要我干嘛 ？Uncontrolled falling. Set burners manually. I know leaving the capsule is not easy.Especially when you're alone. I'm afraid you don't have much time. Insert. 啊？你要干嘛？我不是很懂。这个吗？是这个吗？哎，登起啊，要修啊！登起要安怎？
拜拜。啊，不行啊！哦、oh, ，fuck！ 坏了，不是丢掉啊！You'll have to try harder. Check instructions on your tablet. You can carry it with you, remember? How about we start from step one? 啊，我的东西怎么都飞到地上了？为什么我东西都飞满地啊？我枪嘞，哦，枪在我身上。啊，这是什么？哦，我的 tablet。好，我等一下。哎呀！啊，哎干，撞到墙了，可恶！等一下哦，等一下，这个东西是不是可以带在身上啊？这个枪应该不用了吧？这个可不可以带在身上？可以。哎，所以这个是额外的，这个是额外的。那我就把这个带着。我等一下我要工具，我再从地上捡啊。哦，来吧，我们出去。哎呀呀呀呀！哎 ，fuck！ 好，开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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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每次都开错边哎，干，是不是智障啊？哎、欸，我喷火，这边也喷火，哎、欸，这个掉了，这个掉了，你先在这里吧，然后，加大火力，是吧？然后我要怎么把它弄回去啊？我怎么把它弄回去？用这个吗？好恶喔，可以吗？ Good job. Yeah. You're running out of oxygen. Go back inside and change your mask. I'm pretty sure we packed too. 啊，我要没有氧气嘞，没有氧气就要死翘翘嘞。Combustion balance. 哎呀，好下来了。Good. You made it.哎、欸，等一下啊、喔！我现在面向哪里啊？哇，这滚开啦！没有用的东西。哎、欸，这个是有用的，对不对？好，然后我的 tablet， 我的 tablet 呢？放在这。换我的面具，怎么外面被打雷啦？好。Uncontrolled falling. 我需要。面具锤子。The balloon is too heavy, and there's little gas left. I'm afraid you'll have to leave the capsule once again. Release the empty tanks now. Remove the empty fuel tank to decrease the weight. 空的燃料罐我要把它给拆掉，这样才可以减轻我的重量。我应该没有看错，干怎么那么黑啦？这么黑是要干嘛啦？等一下哦，我的。干，信号箱也掉地上了，等一下、喔，整理一下啦，整理一下桌面，我要多久？22分钟，可以啦。哎、欸，摔死了就不玩了。欸、还有什么？螺丝，这个钻的枪跟刀子，好，这个用不到了。钻的枪在哪？钻的枪，干，刚东西全部都喷到地上去了，我知道怎么找啊。刀子，刀子我可以收的，不行哎、欸，哇，好黑哦！刀子，刀子，你去哪？刀子，我在这里。刀子还有，啊，在这里看到了。哎呀，好，等一下啊、哦，哎、欸，刀子，刀子，哎呀。怎么那么难用啊？我没有地方给装了吗？哎、欸，凶悍！哎呀，麻烦呐、啊！哎、欸，我没有地方可以装嘞，好烂哦！
那我要怎么样？一只手拿着东西，一只手在那边弄啊？还是我要分两趟？我刀子等一下再说。啊干！我又转错边了，是不是？干！不是啊，我要怎么运东西啊？真的要两趟哦，很累耶。东西越要越多，我也没有办法、啊。Let's not waste time here, okay? You have less than 25 minutes. 哎、欸，他说我已经少于25分钟了。怎么弄啊？锤子。哎、欸，哎呦，啊干，这是满的，操！我差点把它弄下去。这个，干嘛捅？枪，哎、欸，不是吗？怎么用啊？刀子是不是？不是啊。我怎么用？我要怎么把你弄下去？或者我又在极限体能王了啊？不是这里吗？这里不是应该有个什么机关之类可以干？好，嗯，我枪在楼上，对，没错。啊，那算了，我先把这个消掉了，好不好？还有一个，哎呦，我只剩一罐油了呢，够恐怖呢呢，哎。好啦，我们用，我们用刀吐，用锤子继续干。对啊，哎、欸、对耶，哎呦，哎、欸、下去了呢，哎呦。拜拜。这个，哎呦，拜拜。哦，谢谢谢。在呢。Fuck。等一下，我要先站起来。哎哎呀！这我刀是不是派上用场了？太黑了啦，这里。我操！你抓不到。等一下，不是走这，太危险了啦。哇，极限体能王，我来啦，刀子，哇，好玩欸，刀子踹下去这一下蛮有 feel 的，干超黑的啦，欸，我这一段真的看得清楚吗？这段
录出来的画面应该他妈黑到爆吧？这个怎么屁都看不到这样？哎，工具！哎呀，下去吧你！啊，可以了，可以了，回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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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哦，安静多了。然后呢？现在要干嘛？哎，我还没弄完吗？真的假的？再见。I can't believe you made it. Go back inside and get ready for landing. It's time. 真的假的？我要 landing 了。Now landing will be hard, but I know you can do it.Landing procedure started. Are you ready? Stand still in front of your computer. Autopilot's off, so you can steer yourself. 左边是抓 landing 的 place, landing 的地方靠背。然后 level 的维持它的高度，用右边来维持高度。干很难欸，干这个超难，很晃，然后我还没用到这边欸，等一下我要两边都要看，它要维持在那个绿色的那一块里面。Now grab the right lever and stabilize the capsule. 是一个一个来哦，干我还以为两个一起耶，吓死我！哦，谢谢谢谢谢谢谢。Possible turbulence area. 谢，不要。Hold on. Falling down might make you feel a bit dizzy. You might even faint. 他说我会有点晕。啊啊！我死了吗？ Hey, wake up, wake up. Wow, 我没死欸。That was awesome. You made it. 我的耳机拿不下来，我要一直听他废话。Seriously, you're the first one to survive such a critical damage up in the air. You should. 等下我出去就要第一个把他给刀了。Oxygen level safe. Leave the capsule. Now go outside, shoot the flare, and we'll get you out of there. 哦。对啦，我想说我的那个信号枪怎么会没有用嘛？信号枪有用的嘛？哎，好，行，我们走吧。哎，哎，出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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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呜，开枪啊！哎，坏啦！哦，是这个吗？哎、欸，有了 ，Yeah， 有了，有了，有了，有了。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 Hope to see you soon. Yeah。哎、欸，蛮好玩的，还蛮好玩的。干，这游戏我买了，这游戏我买了好久，这游戏我买了很久，我今天才第一次玩，蛮不错的，就是一个逃脱的游戏啊。可是中间像那个什么，哦，上去拉那个火的那个我是真的看不懂，看那个想了一下，呵呵，想了一下才想到，哦，对，好像有火力这回事。好啦，那这游戏就这样啦。